一步。看看啊，修好了，终于到我媳妇出手了，擦擦内饰。正常的话，应该先从棚顶开始。我看看棚顶的状态啊，还行，除了脏点没别的毛病。我应该拿去。这盒子拆了，我又买了一个。拆它。没有，先放那么地吧。收拾完了，擦完了，亮亮堂堂的，简直完美了，就跟没有玻璃一样。棚也就这样了。随住啊！嗯。哎呀，他们哪面？这是原车罩子。做好了。这不这样能这么一穿？车你松起来，还不知道往哪边拧。操！把这个开的上外呢。好了。研究啥呢？研究咋转呢？好了，完事。到家喝21000。这么大了？这2万块钱真不敢花。那8就没了。跑车。这底下瞅着还行，挺莽实。这个大梁。你们先干。这个。对，那么一挪它就一转了。这转不开。是。这他妈的。这是给以后做打算，这个能拉10来米的搁台呢。对。哎，它能转。哦。这么搁。对。转炮车啊。你就是在道上，它可以横过来直接挂个台。实际定在那儿呢。中间呗。它这个，我那个台子我估计就吃这俩梁，后面能用不上。下雨了，兄弟们，今天肯定是啥也干不了了。然后昨天，我媳妇儿把那个车里面刷了小半天，把里面内饰，全刷干净了。然后这个各台的边罩，尖儿，之前尖儿不合适，昨天全整了。现在各台就算完事儿了。然后唯一的就是这个地方没有护照了，找不着了，今年来不及了。不知道谁有，如果谁有的话，可以给我提供啊。今天早晨把这个炮车接回来了，我现在还差一个隔台，这2天就到了。隔台一到，所有的收割装备就完事儿。然后陆陆续续我还有一个伸松机和一个大梨，这些天相机都到，这个整个秋天，今天我的家务事是全的，啥都有了。现在就是在处理细节。如果说想下地干活，现在随时随地就能下地干活。整车已经整备完毕，各个故障什么都已经检查完毕，就是随时下地，随时就能干活。然后如果不下地，就是捅咕捅咕，就是哪有小毛病了就捅咕捅咕，哪有小毛病就捅咕捅咕。养车其实都这样，不什么时候下地，什么时候车才修完；不下地，车就一直修不完，就是没毛病找毛病。